提醒大家一定不要被这么华丽的片头所吓到，因为接下来的新闻播报风格可能和片头还是有一点点小小的差异的。下面我们开始播报新闻。张琪执导，李建文任制片人及监制，陈晓、杜天浩、刘瑞麟、李现等高人气小鲜肉主演的青春校园超级网剧《睡在我上铺的兄弟》前13集正在热播。1月27日中午12点，后13集也将爆款呈现。今日超级网剧《睡在我上铺的兄弟》曝光告白喜预告片，超级死党睡兄弟联手追妹。剧中陈晓说一起标杆自曝我不可能喜欢上我哥们喜欢的女人。刘瑞麟饰演的滚超大胆表白校花，却惨遭小人泼尿，网友纷纷表示要手撕捣鬼者。超级网剧《睡在我上铺的兄弟》中讲述了大学校园里哥们之间的情感故事。陈晓、杜天浩、刘瑞麟、李现4人组成的高颜值超级死党团，他们如影随形，互相帮助，还引发了一系列啼笑皆非的校园共鸣趣事。在告白版预告片中，当闷骚处男情系清新脱俗的漂亮妹子却不敢大胆求爱时，330睡兄弟瞬间启动超级智囊团模式，脑洞大开，为其设计经典对白，帮其打击强劲对手。陈晓亲自拿出追妹的看家本领，从搭讪到约会全程献策。为了激将，陈晓更是说，如果你还不和夏星辰表白的话，你就是真怂。观众纷纷表示，这部剧让我想起了当年高中大学的那帮死党哥们，满屏全是共鸣。春节放假聚起来，背景视频一定要是睡兄弟。还有网友说，那些年一起追过的姑娘，那些年一起打过的架，超燃有木有？帮哥们追女孩是最能体现兄弟同心、其利断金的一起事件之一。剧中的330宿舍是现实中所有男生寝室生活的缩影。校园爱情中最难解的便是食物链里爱情与友情缠绕起来的谜之题。超级网剧《睡在我上铺的兄弟》中便出现了这个很难逃避的问题。片中陈晓饰演的田向宇面对表白对象直呼我不可能喜欢上我哥们喜欢的女人。然而谈及现实生活中的爱情观，钟主创就表示，爱了就要大胆说出口，哪怕遍体鳞伤，因为年轻可以任性，青春的荷尔蒙一定要撒上狗血才足够沸腾。在今日曝光的告白版预告片中，还重磅曝光一段刘瑞麟饰演的管超半裸上身惨遭泼尿的桥段。画面中他表情狰狞，愤怒至极。谈及这段戏的拍摄，他感慨颇多，坦言为了拍戏也是豁出去了。网友纷纷表示，谁这么胆大包天，敢欺负我超哥？等开播之后，看我如何手撕这贱人。作为同名大电影的前传，网剧《睡在我上铺的兄弟》汇集电影原班人马，主创阵容强大，颜值逆天。该剧1月17日会员版上线，当天12小时破1000万点击量，备受广大网友关注。前13集正在热播，1月27日上午中午12点，后13集也将正青春正激燃集体爆款呈现。由乐视影业出品的同名大电影也将在4月1日登陆院线。前方高能，一大波鲜肉来袭，重整人类爱情观，开启校园食物链，必将为观众奉上完美的视听盛宴。作为大电影的前传，超级网剧《睡在我上铺的兄弟》一直备受关注，先导集开播短短12小时，播放量就破1000万，足以证明剧集笑点十足且看点十足。其中睡兄弟寝室泡澡，用新鲜的肉体散发着强烈的男生荷尔蒙，让人大呼。剧组节操下线的同时，也过足了眼瘾，更有女观众笑称长知识了，原来男性是这样的，感觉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不仅如此，校花夏星辰的首次登场让人惊艳。陈晓对秦岚一见钟情，新生和老师的冲突也在一集中出现端倪，剧集紧凑，剧情丰富，十分过瘾。刘大白话，生于忧患，死于安乐。著名的生理卫生学家、两性学家、女性心理学专家、文学家、史学家、文史学专家、新闻评论家、娱乐评论家、社会专家、科学家、艺术家、政治家、军事家、革命家、数学家、化学家、考古学家、
动物学家、植物学家、音乐家，曾连续3年获得过复科圣手的荣誉证书。